大家好，我是老宋。今天我们来赶海来了。我们现在翻一翻这个块石头底下有没有蝎子，有没有货。我翻一下。水浑了，看不见。这边这些小拉波了，这一堆。哎呦我去！我们再翻一下。哎呦我的妈！哎，抓一个。这个小花盖蟹个头还可以吧？我把它收了。抓一个小的，我就不要了，这小的。好，扔哎，这个行，这个可以，这个可以，这大小可以。花盖蟹的收敛。行，我们今天不翻了，我们哎呀，抓住一个，不翻，抓一个大的。啊，可以。今天这个抓这个个头还可以啊。这是花盖刺脚，这还是花盖的。花盖。行。翻一下。哎，又有一个。哎呀，这个相对来小一点，还可以，还可以。今天我们赶海又发现这么个裙带菜啊，也叫海带菜，我们也管叫海带菜，实际上它叫裙带菜。这地下这它还有一个，这个不行了，这个叶都没有了，我们就不要它。这个不要，这个我们把它收了，我们要这个，哎呀，要这个叶这个地方。这个熬汤喝非常鲜，比市场买那个要好。就把这个叶拽下来，我们把它收了。这个头我们就不要。好了，我们再继续寻找。一大一小的，这小的不要，太小了。你把这个大的搞定。你看，我现在这又一个，这一个已经扒了这么细，这么多。有个3斤左右吧。没有，我这也没有昨天厚。这个泡碎了，这个泡出2、3个、4个，这个窝了，这个就是，这又一个，还有一个，哎呀，这小坑好久了，我把它收了。再换个地方，还有一个，这也是好的，收了。这个行，这个是一个。这有一个。也是死。这有一个。
不少。这有一个，这是沙子，是死的，我把它收了。尽量小点，不要。这有一个。也行，这是死，不要，再找一找。你看这个滩上，今天还少了，昨天这个滩上全是人，都密密麻麻的，今天少了不少。看看，这是我们今天干海的收获，又有蟹子，又有响子。不过现在涨潮了，人都往回走了，我们现在也抓紧往回走。我们下次干海，我们再见。记得干海，喜欢干海的朋友，关注老宋。